这几天大家是不是都放假休息了？是不是跟家里人在一起过得很开心很快乐呀？我也停下来了啊，但是我的心里却不得劲儿，特别不踏实啊！因为车停在这个路边已经好几天了，一直没有等到合适的货源。我每天一睁开眼睛，第一件事就是打开货车帮，一遍一遍的刷的我的眼睛是发酸发胀，可是翻来覆去的就是没有一趟能安心拉的货，眼看着那个的可怕，但是这个运费吧还是老样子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你说我这车停着，每天都有开销，真要是跑起来，出去油钱呀、过路费呀、吃喝拉撒呀，剩下的寥寥无几。现在才能切实的感受到开油车的日子真的是越来越不容易了。坐在熟悉的驾驶室，握着方向盘，我都不知道下一站要到哪儿去。不是我不想跑，不是我偷懒，是我真的不知道要往哪儿跑。在这个上有老下有小的年纪，车一动就是责任，车一停就心里慌的一批。我只是千万卡车司机中的一名普通的卡车司机，不求大富大贵，只求有货拉，有路走，有钱赚，安安稳稳的把日子过下去。你们说咋就这么的难呢？天灵灵地灵灵，给我来票好活行不行？